爱的农夫。哎，不是要请我吃饭的吗？哈，你在这里一直打桌球。等一下啦，我在打过瘾，跟你讲哦。我很饿了耶，你说要请我吃饭，我还想去唱卡拉 OK 呢。我求求你，不要虐待我的耳朵。怎么了？不信我？听说你唱歌，好了，这样我们去做运动了，做运动了。对你最好的，做运动。我还没吃哎，我饿得快昏了，你要我做运动？这样我就带你去找经理，看看有什么可以介绍给你吃的，好吧？好，走。桃园酒家是8生执行俱乐部里唯一一间中式餐馆，传统菜色、海鲜、素食以及点心通通齐全。享用美食固然重要，但是周围各式各样的娱乐设施，你也一定不能错过。别以为俱乐部的服务只提供给会员而已，其实除了这里的运动设备以外，其他的服务都是开放给大众的。比如说，你可以安排1天的时间在这里做 SPA、按摩、唱歌，最后再去酒楼点上几道美味小菜来果腹，逍遥度日。你们说啊，这个建议是不是很棒呢？嗨 ，Alice。嗨，你好。我给你带了一个美女来，请来吃饭。今天我们的林佩琪小姐 Emily Lim 这里。Hello， 你好，经理你好。你好，我是 Alice 这边的经理。经理啊，刚才农夫呢，他跟我说这里的东西都很好吃，可是呢，他就很忙，就在上面又打桌球，又说要唱 K， 然后还不肯给我吃饭，跟我说要下来做运动。我好玩呐，人生本来就是这样啊！你问问 Alice 看这里多么多的设备，很多东西让我们去玩的。难得来到要对呀，用尽我们这边的那种facility， 要不然是浪费哦。Alice 哦，那这里呢，除了刚才他所说的那个桌球啊、KTV 啊，还有哪一些运动设备呢？我们除了这些，我们还有一些健身的酸啦、篮球，那种足球场都有。足球场都有啊，那个很棒哎。然后我刚刚有偷瞄一下，我有看到泳池，对不对？对，我的泳池。这一些设施呢，是不是都公开给所有人？都不是，一般上这些设备是保留给我们的会员的。不是运动那些吗？其他的运动那方面的啦。运动只是保留给我们的会员，其他的就是说吃啊、喝的那些都开放了。开放。我这个人呢，很喜欢享受，你知道吗？这里有没有？有啊，就马杀，真的还有那种美容头发店我们都有。哦，美容也有哦，SPA也有哦。一般上也都有。那这些是不是要会员才可以？都不用哦，不用。这个就公开了，那你就有福气了。你也吃饱了，我们就可以去享受一下。Alice，我想问问你，你这里的俱乐部开了多久了？我们大概这个俱乐部有25年的历史了。25年了。我听说这里整个住宅区都是你们的集团旗下所开发的哦。这意思说这里整个就是你们的喽？整个200英亩是我们老板。200英亩。哇！整个地点是200英亩，是我们老板。25年200，今年是你们第几个啊？就是25周年了。25周年，对。哦，对。之前我们是在百家里一间小的，大概1英亩的一间小的规模型的俱乐部。1英亩也不小哎，我觉得。后来我们的会员慢慢多了，就是多少会员？目前为止。对啊，我大概挣2500这样子，2500左右。2500会员，2500个会员不少哦。对啊，还蛮多的。虽然你们是处在拔升这方面呐，对，但是据我所知，好像这个地区都是很出名的肉骨茶哦。拔升就是一般上就是以肉骨茶，因为福建人多嘛，那你们这里的餐厅就除了中餐厅以外，还有？我们还有西餐厅。我们都有西餐厅马来餐、印度餐我们都有。很多就是。那你们的餐厅酒楼有没有举办一些婚宴什么的？都有。多少座呀？可以容纳多少人？大概我们有3层，我们有3层的空间啊。我们楼下就我们餐馆一般上我们容纳个500个人头。500个人头。500，那你们的最高纪录一次过在1天里面举办了多少？多大的一些？3000人不是问题的。3000人哦。那你的那个 manpower 一定要很棒。没有主要还是你的厨师厉害，这样哦，对不对？对。农夫，你这样子讲是不是？等一下厨师听到了还煮好吃一点？当然啦，有心机啊你。好朋友啊，是不是我的好朋友啊？都认识的啊。所以他厨艺真的蛮 OK 的，很好的。你们现在一直讲吃，我的肚子就一直叫。好了。经理可不可以带我去吃？来，我马上去餐厅走走。好。你这个是我们的桃园餐馆呢，
哎，农夫，你看它那个匾牌很漂亮哎。对呀，你没看我在一直在看吗？还是木挑的呢？对呀。桃园，世外桃源啊，是不是这个意思？为什么我总是想到说台湾的机场桃园机场？哎呀，你不要老是想着男朋友在台湾了，你没有啦，乱讲。其实这个桃园有没有什么特别的意思？没有，这个就是说我们一直已经从旧桃园那边到现在就是用这个招牌了。我是跟着你们整个集团的俱乐部一起成长的啦。就是整个 Clubhouse 25年，25年，对，他也25年了。对了。那看上去你这个挑客的这个木挑的一个匾牌，应该不是出自于本地的师傅吧？对，这个是从一个中国的师傅，而且最近我们在翻新的。哦，中国师傅定做的啦，定做的，难怪它的字这么漂亮，还有那个木应该有一点价值。你看它花纹真的，我太喜欢了。那我可以看到里面呢都很古色古香啊，里面的装修。对啊，我们这个装修是不错的，就是说跟这个匾牌它因为它是带一点木质的嘛，一个桃园的它也是木质旁。看上去你们都是以中式为主哦，中式为主，这是以木的。我们可不可以赶快进去参观？好啊。农夫，你看，这里有2个很可爱的小亭子，哎。对呀，这就类似古代的那个档口啊。对，这个是我另外一种特色，就是说每逢星期六和星期天假期、公共假期，我们都有一个特别的早餐，是自由式的点心。哦，点心那边是饺子啊，对，饺子、糖水，漂亮的。有顾客专门自己喜欢拿什么就吃。只有星期六、星期日跟公共假期才有，蛮多人家的。哦，这样子啊。公共假期再来。好。哎，这什么东西啊？这个是我们最近推出的一个 promotion， 针对这个是说我们每次100块以上一张单就可以来抽奖一次了。这个是幸运转轮，对不对？对啊，我以前小时候常常有玩呢。哎呦，我们玩的多了，我跟你讲啊。那现在我可不可以玩？可以啊，可以。看你今天的运气好不好？哎，哇，还不中50块哎！哇，这样我现在可不可以吃这个？那你得问经理，我不懂。同手在里面可以这样。真的啊？哎呀，那现在这些都一直在挑战我的极限的时候，我先去吃。给你找找我们的师傅。为什么叫 JJ 豆腐？因为我们上的时候有那个瓷板的，说你要烧热它，它出的时候有 JJ 的声音。JJ， 我以为是林俊杰那种。我们背对背拥抱。好了，不要献丑。